一切产生于社会的问题，皆源于社会，自然可以在社会的解析中找到根源。前面咱们聊了人类社会问题的本质，社会的原结构，人类社会的本质。这里我们讨论人类社会原结构的问题在哪里，同时解释等价物的迷惑性在哪里。我们必须了解逻辑的适用范围及如何正确切分事物。如果无视逻辑适用范围，两种或多种原结构不同的体系的强制融合，必将产生悖论或错误。数字化商业就是身边最直观的例子。这个话题我们后面再聊。基于 ABC 社会，我们可以很清楚地看到，若 ABC 形成共识，以 C 制造的等价物为全体交互的基础，即价值交互的基础，这将产生一个看上去似乎没什么问题的逻辑。AB 生产制造的实物与工具的价值必须由 C 来决定，并以 C 制造的等价物体现出来。这就形成一个逻辑上的悖论。C 一个人创造了 AB 生产制造的全部价值，还包括 C 自身生产制造的价值。AB 生产制造的价值为什么跑 C 那儿了呢？难道没有了等价物， AB 生产制造的东西就没有了价值吗？这显然是有问题的。如果我们把这个问题转为数学方式，更加一目了然。现在我们以最简单的数学形式来看看。ABC 交互形成的社会相当于一个人类集合，本身不只包含了 ABC 个体，比如空气、土地、动植物等等。这说明个体 ABC 是人类集合的真子集，每个真子集都有各自的产出价值，共同构成该集合的生命循环。我们以价值为基础形成交互，这使得我们在以 C 制造的等价物为全体价值交互的基础上，得到这样一个影响到人类过去与未来的逻辑。ABC 社会的价值在数值上等于真子集 C 产出的价值，即 C 制造的等价物代表的数值。C 创造了 ABC 社会全部的价值，且包括 C 自己的。这意味着本为真子集的 C 摇身一变，跳出真子集，和 ABC 社会这个人类集合至少是平级关系。C 达到了跳出集合外，跳出天地外，不在集合中，不在人类中。C 在数学上真正实现了跳出三界外，不在五行中，自然高人一等。人类社会不平等的源头就此形成。由此不平等的基础上迭代延伸的社会，其未来会是什么样，可想而知。一个本就有问题的基础上，能建起什么样子的高楼大厦呢？或是建起了一个又一个的循环？至此，我们搞清楚了 ABC 的社会结构是有问题的，是不平等结构。等价物的迷惑之处在于，等价物的规则在逻辑上就是不平等的，是基于价值的属性的剥离进行的价值具象的剥削。无论是货币、电子货币，亦或是比特币之流，都必将被淘汰。这个话题我们后面继续聊。在这个不平等的基础上盖起的人类社会这栋高楼大厦，充满了人类的悲欢离合，产生了数之不尽的社会问题。我们既然找到了社会问题的源头所在，如何解决？这些话题我们后面继续聊。欢迎大家留言交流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我。下期咱们继续聊人类社会这个关乎你我他的事儿。